就像是那灰色天空中的小雨，下下停停，咚咚咚咚，云水波波，尽管总是阴晴不定，但偶尔也会闪出星星。这故事形容你的眼睛，就像是那古老城堡，突然抬头定格在黄昏的晚霞，远看一片苍苍蒹葭，染色年华，这都是形容你的长发。原谅我不可自拔，可能不经意看你一眼，百米冲刺都会停下。只恨科技不够发达，逆着时光回去陪你从小长大。风里还没有细沙一眼，不切实际的想法。